是在昨天一片乐观的气氛当中，好，刘老师提醒到大家，哦，这里还是要空单流仓的哈。今天加权指数中场以下跌17点做收，虽然有点偷拉尾盘哦。刘老师先下一个结论哦，我认为3天之内大盘会出现一根白点以上中长黑 K 的一个下探哦，所以这尾盘的拉抬你不要太过乐观。那最明显的证据就是今天尾盘啊，加权指数的一个现货向上拉抬过程里面，投资朋友期货是连跟都没有跟哈。好，所以这很可能是礼拜三刚好是一个周选择结算的因素一个小偷拉尾盘。好，通常因为结算因素的作价拉抬，明天早盘就是直接还回来了哈。好，所以这3天麻烦大家谨记的风险哈，随时哦，这个分时的343波的一个主跌段开始下探的一个风险越来越增加了哦。那所以投资朋友接下来哈，你一定要先稳下来，好，2014年你才能找到几档股票，好好扎扎实实的啊，利用这一波大盘，哦，我认为很可能是一个500-1000点的一个跌势过程里面。利用这一波下跌，好，别人不看好会走主升段股票，刚好利用这一波的一个大跌，好，想办法去做一个进场布局，好不好？好的，投资朋友，不论大盘，不论个股，哦，基本面一定是看未来3到6个月。好，那股票，好，再好的股票，多空都各占一半的一个时间。好，那基本面跟技术面是同时并重的，那不能够，投资朋友，一档股票不可能365天涨。好，有180天是涨的，有180天是跌的。好，如果真的可以做多，我答应过大家的。好，等到3月18、19号，全球的一个风险比较排除了，3月下旬我们再来看看有没有一个翻多的机会。好，不过在这之前，我认为大盘有一个空头主跌段下探一个风险。好，现阶段都优先做一个指数方面的避险布局，好吧？好，其实昨天刘老师已经跟大家提示到了哈。昨天的高点是不能追的哈，就是早上的高点就要打空单了哈。那有一个细尾波走势一个反弹，好，那刘老师却告诉大家，这细尾波走势走了1、2、3、4、5浪了，好，这个反弹起来，你接下来要去布局，接下来3天之内容易这个分时主跌段向下的一个过程哈，好，所以这里开始要去打空单了，好不好？好，投资朋友，在上个礼拜你看到礼拜六、礼拜天或者是礼拜四、礼拜五的时候，所有的法人圈都开始去喊，9000、1万。昨天听到有外资上修目标被价到9800。哦，投资朋友哈，外资总是最后一个在高点区去喊多的哦，所以你千万不要再看着外资18000口多单，哦，去做一个买进的动作。刘老师已经跟大家用历史统计数据统计了哈，你过去只要在一年里面看到外资18000口去空的，最后一定是轧空惨赔。你看到这15000口以上多单去做多的，最后一定是又多杀盘，也是停损。好，所以不要再听外资怎么说了，好，好好的听刘老师为什么认为这里盘势格局，你有50%的股票，你可能要开始获利了结，要停损，要换股，换到真正接下来主升段的主轴了，好吧？好，因为接下来，随时我们会看到美元指数的一个向上强弹的动作，尤其连最强势的德国都已经破了0.618。好，刘老师不会去喊空落水狗啊，吼。好，投资朋友，这是日股走空，刘老师早就已经跟大家讲过了哈。韩国股市走空是刘老师第一个在这个绝对高档区，大家都在替三星，好，捧三星的时间点，刘老师告诉你，好，这些股市一个下探的哈。好，那有太多的证据都告诉大家，好，他们都是已经大出跌段跌完二浪反弹之后，好，包含日本，接下来我的一个规划是一个同样的对政策量向下的主跌段，好，好，所以这个盘势格局千万不要再去追过去 QE， 好，因为资金堆积的因素，类似像联发科跟宏达电，好，都是跷跷板。那在每一波走第一波的都是宏达电走在前，好，等到山寨的晶片开始发酵的时候，联发科才做一个补涨。可是真正进入3G 的世代的时候，宏达电都是涨第一波，好，你可以看到涨到1300块，好，那联发科这一波才涨上来。好，所以今年如果一个非常重要，好，电脑宕机啊，没关系。如果今年一个非常重要的是，今年是4G 元年，好，投资朋友有一些市场媒体都在跟你喊大力光，好，在一
在喊一些绝对高档区做多的股票，那刘老师就要提醒到大家，不要当就是最后这一两根涨停板是让你逃命的，是让你减码，是让你获利了结的哈。那有些股票我们昨天讲到，好，投资朋友，好，来，就是很多我没有特别点名啦，是哪些股票？好，喷出让你赚最后一两根涨停板。好，刘老师不挡人财路。好，因为你连想要出，你根本一点点机会怎么上去？好，投资朋友，你根本连走都走不掉，好不好？所以在这个位置点，这么绝对高积极风险的位置点，大家所有的投资目光一定要去挑体质稳健、好基本面比较好的股票。好，这是我们第一个一定要去掌握的。好，可是第二个，好，所谓体质好就不一定。就像今天半根跌停板联发科一样，好，那如果它的基期是绝对偏高的，这个也是你优先要减码、要卖股，甚至于要开始去打空单的股票哦。好，因为今天大盘按照我们规划哈，直接跳低开做一个向下震荡。那刘老师昨天已经跟大家报告了，告诉说哦，这里应该是一个分时的三之一。好，我告诉我的会员朋友说，好，二浪的一个反弹之后，今天一个小跌的三之一应该已经确认了哈。那如果按照我们规划，接下来是三之三的一个主跌段，好，那你要稍微去注意一下，好，这个如果是刘老师的任何的一个等级会员朋友，我们在这个指数商品方面都是优先考虑避险去，好，不要再人云亦云了哈。上看9800，结果今天任何高点都没有直接往下带，好不好？好的，那你一定要掌握一件事情哈，投资朋友，这个是加权指数，好，我从民国85年。好，月线图列印到现在为止，在月指标90的地方，好，在月指标90的地方，好，这个时间点错过了智冠，你买你套在100块钱左右智冠，刘老师说这个是没问题的，好，因为上柜股票当中不是每一档都有像智冠有这么好的基本面哦，这里还是周线三之三。可是其他每一次在9000点以上，你看到的一定是类似像上柜指数一样，天天50档个股涨停板，然后要你去追那个涨停板。那投资朋友，主力十五群拉着最后倒数两根涨停板，那你赚最后的目的是什么？好，那你就要小心，因为每一次看到这样的位阶，都是在加权指数9000点以上，这个周月指标90以上的一个位置。好，所以姚老师说，这里绝对不是没有风险，尤其是炒作股票，你不要去碰。那而且非常重要的一点是，我们把加权指数历史的波动图从4000点到8000点，我们其实只要掌握一件事情，叫做资金控管。好，在跌到5000点的时候，你要想办法把你股票资金买满到90%，好，100%资金进场做多。好，8000点以上，你要降到50%，甚至于只留1-2%，你只要尊重这件事，你绝对你就不会赔钱，对不对？好，那所以刘老师会这样跟大家报告到说，明明我们都知道这样一个道理，结果所有的投资朋友完完全全刚好相反，因为所有的媒体，刘老师说，啊，主力十字群为什么在高档区？上个礼拜3月7号的时间点，啊，都是联发科的利多啊。好，这是联发科，营收超乎历史，创历史新高，月增22%。好，结果咧，今天半根跌停板重挫。好，刘老师有没有在上个礼拜预告，这里是波段转折的空讯？好，所以假设连大力光、鸿海、台积电这么体质这么好的一个股票，今天都半根跌停板开始做一个波段回档下撤。好的，那刘老师不要再去点名其他股票，好，中小型股该避开的都避开，该获利了结有赚到的，好，现在这段你的交易策略要稳下来了，好不好？好，金字塔最简单的一个逻辑，你现在一定要把资金走下一个波段低基期主升段的股票，好，好，那最重要的是世纪世代的宏达电跟联发科的资金排挤，我在上个礼拜五就已经跟大家报告了哈。好，投资朋友，最后的一根涨停板是让你卖的。好，你如果连联发科都有未来一个大波段长空起跌的风险，好，那刘老师会建议说，大家应该把联发科的资金换成宏达电。好，为什么呢？好，投资朋友，刘老师举另外一档股票，好，这个是3008大力光，好，台积电、联发科都一样。
好，投资朋友，你从这个位阶，你想大立光赚多少钱？好，是大立光从这里再涨1300块钱比较容易，还是过去荒腔走板的宏达电，现阶段变成晋级的巨人？只要过去所有犯的错误，不要这，我们不必期望宏达电，好，感觉好像重新又是浴火重生一样哦，好，跟那个 EPS 又一口气回复到72块钱。我认为在每一个细微波的管理的层面上面，宏达电只要把最基础的管理该付出的精神把它管理好，过去犯的错误不要错，好，改掉过去荒腔走板的宏达电，它至少都要赚10块钱到20块钱以上。那你认为这里有没有机会？宏达电从120块钱涨到260块钱比较容易，还是大立光从1300块再赚1000块钱比较容易？投资朋友，我想这个答案是非常明显的，而且是长多走势一个第五大浪的最高点哦。好，听得懂林老师的意思吗？好，好，所以不要再跟外资人云亦云了哈。来，这是最近外资的目标价哦。有些人喊到500，有些人喊到370，有些人喊到360。好，那投资朋友哈，今天外资调降卖出的四 G 晶片价格不够杀等四项的变数，包含好联发科四 G 的晶片很可能等到今年年底的一个时刻点。好，那高通已经领先2年了，现阶段首选要进入4G 世代，优先拿的晶片还是4G。这个刘老师在上个礼拜都跟大家报告过了。好，那问题是上个礼拜所有媒体都告诉你，全部都揭示的，明明已经有一两档外资已经开始调降这个平等的讯息，问题是媒体永远在这个最高点的时间点。好，礼拜四、礼拜五全面都是利多消息，利空消息都不会报的哈。好，反而是今天宏达电。好，刘老师跟他预告，否极泰来的加倍奉还。今天宏达电收好三月份以来一个波段新高，已经拉开两根涨停板价差了哦。好，那刘老师会跟他报告说，这个是如果你可以在2月11号，好重压资金集中买进，好到今天为止，宏达电你至少都已经啊赚200万元了，而反而是刘老师跟你预告向下反转的联发科，今天重挫向下反转，好不好？好，所以投资朋友刘老师会这样跟大家报告哈，我们所有的焦点还是在这个宏达电、联发科，好，这个绝对高基期跟绝对低基期歇下来才要真正主升上的股票，好，怎么样做一个资金有效利用，把该获利了结、该停利的一个股票，好，现阶段就是把它卖出来了。好，这个是上个礼拜五的时间，刘老师告诉大家，月增22%是历史新高，是真的是吗？好，媒体有没有告诉你是不是加了成新的81元的营收？第二个，媒体有没有告诉你说，好，股本放大50亿，你的 EPS 真的会往成长力会往上增吗？第三个，你的平均分数95，如果下一颗是拿90分，你的平均会往上掉还往下掉？好，廖师傅告诉大家，联发科跟晨星每股 EPS 的贡献度，你不必看到四月份、五月份营收，联发科的单股营收的贡献度、获利的比值绝对往下修正，你联发科该获利了结了。资金换在宏达电，你不是赚了一根涨停板？联发科今天杀半根跌停了。好，这个全部都是刘老师事先跟大家预告的哦，好不好？好，都告诉你说，不要投资，不要再人云亦云了哈。宏达电反而是三月轧空波段起涨，好，那刘老师啊，在所有人看坏的一个时刻点，反而预告你三月宏达电轧空波段起涨，对不对？这是3月10号的时间点，隔天，好，那跳空盘中喷涨停，今天已经站稳1148的颈线，连续站稳3天，这个低档区的形态就确认往上走涨了，好不好？好，所以投资朋友，刘老师说，杀你一级温，后败教轮。好，那已经在这里应该是一个宏达电否极泰来加倍奉还的一个时间了哈。那宏达电有没有办法在天时地利人和的背景之下，积极的去掌握自己的命运？我认为148块钱初步站稳，已经非常明确告诉我们一件事情：宏达电这一次。好，我为什么跟大家讲说非表态不可，非涨不可？好，那投资朋友你也看到这20块钱的向上波段，20%的向上喷出了。好，所以宏达电已经把自己的命运掌握起来了。
那投资朋友，你要等到刘老师跟你预告宏达电力市场主升段，你再去追，就像前面一次的305块钱，你再去追，好，325块钱你再去追，好，672块钱你再去追，1300块你才认同宏达电，好，投资朋友，那最后就是宏达电只剩下122块，好，所以我不希望大家在验证你想要操作宏达电的。好，那刘老师跟大家报告哈，宏达电已经把自己的命运掌握起来了。好，那每个人都想掌握一次咬住一档股票，好，否极泰来加倍奉还的机会。宏达电已经掌握住自己的命运，投资朋友，你要不要掌握自己的命运呢？好，你要不要掌握自己的命运呢？好，如果你想要跟着刘老师掌握宏达电这一波行情的投资朋友，好，那我们单股首单宏达电，好，在三月下旬之前，好，还有优惠，那麻烦大家一定要做一个技术掌握一个动作，好不好？那关于详细内容，你可以向询刘老师的服务人员。宏达电到底怎么看？休息两分钟之后，刘老师继续帮他解析。牵你到静心上课，陪你到台大注册，看你从哈佛毕业。100种父母，只有1种心愿。静心小学旁，李天铎，大连族，静心滚回。投资是门专业的事业，也是门良心的事业。固德投顾拥有期货、股票双证照，是您投资获利的最佳伙伴。入会咨询专线02-2578-3000 2578-3000，最专业的投顾，固德投顾。用心，用心还是用心，是固德投顾给会员最大的保障。也只有用心，才能为会员创造最大的财富。免费资料索取专线02-2578-3000 2578-3000，最用心的投顾，固德投顾。当您投资失利、求助无门的时候，别失意。固德投顾秉持良心经营，专业投资帮助您，拥有期货、股票双证照，是您反败为胜的最佳利器。入会咨询专线02-2578-3000 2578-3000，最挺你的投顾，固德投顾。头痛，请用5分猪；嘴齿痛，请用气痛5分猪。5分猪，紧讲好。爸爸，欧派气密窗专利复合式导块，水密性能超越国家标准3.5倍。有了欧派气密窗，家就是宁静的停泊港，在家里打鼓也是白用。好，来我们现场。好，刘老师认为说，只要方法对的，在这里要去大盘要走空的过程里面，还要去找到主升段股票，真的不会很困难哈。那但是我可以100%跟你打包票，绝对不是媒体告诉你的投资主轴。好，那你一定要踩着自己的步调。好，想想看，没有人看好中美金的时候，刘老师为什么要跟你报告？等到喷出的时间点，我没有要你追。好，现在你自冠买在这个位阶，不是上下晃上下晃，每天提心吊胆吗？那你为什么不60块钱、63块钱的时候买？现阶段就等着刘老师跟他预告的否极泰来，加一倍奉还呢？好，所以我们接下来所有投资挑出来股票，就像宏达电没有人看好买，中美金没有人看好买，好，智冠没有人看好买，好，刘老师帮你下一批挑出来股票，也绝对会是当初这些股票起涨位置的，好不好？那尤其是宏达电哈。我们已经跟大家报告到说，过去宏达电这34个月里面，所有可以犯的这个管理上面的一个错误，我替大家骂一句话，真的是糟透了啦。好，从最上游的一个市教研发，人家在走大荧幕的时候，你在玩的是别的事情。好，人家在走高阶话术的时候，你在玩自己的软体。好，真正行销供应链管理这么漂亮，去年 NWC
全联以及美国科技网站评选第一名的手机，结果你上游采购贪污啦，内部哦这个赶货不及啦，供应链没有找好啦，内部还有行销间谍啦，好，该去卡专利的时候，专利的诉讼案没有提前做一个和解啦，好，所以投资朋友刘老师说，我只跟他报告哈，只要所有的宏达的这个供应，从上游的试调研发，好，中间的制造管理，下游的品牌管理，好，不要再像有些过去我们在做这个，还有另外一档股票叫宏基也是一样啦。好，有时候你在看这个广告，你都不晓得他们在想些什么哈。但是我认为这一批的股票今年反而是有机会否极泰来，加倍奉还，好不好？好，只要一步一步该把自己的步调站稳的，好，这些股票既然有办法拿到科技网，好，美国科技网站有办法拿到 NWC， 好，可以做出全球评选科技网站评选第一名的智慧型手机，它绝对宏达电本身是没有问题的，完完全全是管理出问题。那我认为所有的战斗团队，哦，这一次在一个月里面密集推出四款新机，而且供应链已经全部到货了，好，所以我认为所有错误不再犯，宏达电至少赚10到20块钱以上，好，那你一定要在低档区把宏达电的资本，基本持股买起来，好，那你资金比较少，没有办法做宏达电的，宏达电如果要涨，宏达电如果涨50%，你找到上游供应链股票，绝对会赚1倍到2倍以上，好。资金比较少的，李老师会看着宏达电帮他挑出下一波主升段攻击的主轴哈。好，但是感谢所有特别等级会员朋友以及观众朋友哈，一路支持我们对宏达电的操作哈。那我也希望你，李老师所有我看好的股票，我认为稳的，我全部在电视节目上面公开操作。好，你应该100万的资金做自冠，你已经赚60万元了。好。你应该100万元的资金做中美金，你至少要赚30万元了。你为什么没有赚到？宏达电，你看着刘老师的节目一年，你至少要赚574块钱了，你为什么没有赚到？过去6个月以来，宏达电的最后到1月下旬，好破145都还是长空吸浪，这9个月的一个走势。投资朋友，我们单单是累积价差，已经累积实现了100块钱，每一笔都是赚钱的。好，我们现在宏达电的成本多少钱？零啊！就算是你这半年来看着刘老师的节目，宏达电我叫你卖，你都要卖的。啊，你到现在为止，你的宏达电成本25块啊。好，所以投资朋友刘老师说，好，原本我们宏达电的单股锁单的讯息，好，只放在尊龙群组，只放在单股锁单。好，那刘老师已经从12月份开始预告。我们会帮，因为我已经看到2、3、4月宏达电有行情，好，那你先把3月份，我会帮我的会员朋友卖到这个第三波，低档区已经买对了啦，那好不容易咬对了这一波行情，这个第三波主升段行情，我们要想办法卖到最高点，好，想办法卖到最高点，好，但是投资朋友，廖老师说，你跟着我们买，好，买在142块钱，买在122块钱。好，那买在这个230块钱，买在191块钱，刘老师这几个低点，你跟着我买到的，我相信所在多有。但是有没有观众朋友买在前一波122块钱，宏达电做到现在为止，宏达电赔钱的？好，相信刘老师，我认为10个投资朋友里面，至少9个朋友，好，这一波从122块钱做到今天为止，宏达电是赔钱的，为什么？122块钱买一张，160块钱追10张啊！好，所以投资朋友刘老师说，我们宏达电的单股锁单，刘老师会希望说，还有其他股票哈，好，这个中美金的倒数计时已经完成了哈，那你已经错过了，还有智冠第二，好，是收5个月来一个波段新高，我认为它的主升段也即将喷出了，好不好？资金比较少的，我们全新的这批主流，刘老师已经帮他挑出来了，好。那至于我说，优惠给大家的这个宏达电的资产管理，好，单股锁单的部分，好，那麻烦大家不要等验证了，你相信刘老师，你又追在短期的高点，好，这一次宏达电否极泰来，加倍疯狂，我们在低档区就应该把基本持股全部买起来，好吧？关于详情内容，你可以直接洽询刘老师的服务人员。祝大家投资顺利，我们明天再见。
本投顾公司与所推荐分析之客也有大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流行，请主动做好防治工作，主动清理居家环境，检查室内外有无积水容器，屋顶排水沟、地下室等积水要清除，动员社区力量，主动整理社区环境，勿堆积废弃物。民众若拒绝、规避或妨碍主管机关等相关人员所从事之防疫工作，最高可处新台币6万元以上30万元以下罚锾。疾病管制局关心您。投资是门专业的事业，也是门良心的事业。固德投顾拥有期货、股票双证照，是您投资获利的最佳伙伴。入会咨询专线02-2578-3000 2578-3000，最专业的投顾，固德投顾。用心，用心还是用心，是固德投顾给会员最大的保障，也只有用心才能为会员创造最大的财富。免费资料索取专线02-2578-3000 2578-3000，最用心的投顾，固德投顾。当您投资失利、求助无门的时候，别失意。固德投顾秉持良心经营，专业投资帮助您，拥有期货、股票双证照，使您反败为胜的最佳利器。入会咨询专线02-2578-3000 2578-3000，最挺你的投顾，固德投顾。台风季节来临，我们来看看防台准备做得够不够。准备沙包，固定招牌，疏通沟渠，不怕风雨来。不前往观潮、钓鱼或不当外出。防灾用品准备好，防台不烦恼。记得随时注意台风相关讯息，危险区域的民众请及早避难疏散。内政部消防署提醒您。往主一点，我掌握多元的就业市场讯息，找到无限的机会。之前找工作没头绪，拨了这支24小时免付费电话，就有专人服务。透过线上飞眼及平量，我更了解自己的能力，以及如何将工作和兴趣做结合。社会需要更多的资讯及准备。